可再看小新光着个身子在院子里瞎蹦跶，学海狗那样扑腾来扑腾去。美伢一瞧，差点没被这傻儿子气晕过去，赶紧跑过去把他抱进屋，生怕他冻出病来，一边催着他快去换衣服。小新嘴上说好好好，转身就把这事给忘了，衣服都没碰一下，就凑到电视机前看了。没办法，小新只好自己铺床，一边有气无力的走到衣柜前挑睡衣，最后还是选了自己最常穿的那一套。小新铺好棉被，在家好好歇着。美伢拿来冰袋，一看他一点睡意都没有，就给他讲了个睡前小故事，说很久很久以前那种老套的开头。小新说太老套了。美伢问那你想听什么？小新说住我们家对面佐藤家的媳妇为啥急着想生小孩？美伢说我哪知道，赶快给我睡觉。广志下班回家，听说小新感冒了，特别意外，还念叨着在我看来笨蛋是不会感冒的。两口子你一句我一句的吐槽，刚好被出来找吃的小新听得一清二楚。小新吵着肚子饿，美伢就说给他煮稀饭。小新一听煮稀饭，眼睛一下就亮了，因为他知道煮稀饭就意味着可以玩那个，好像以前的喜剧啊！什么？你赶快来帮忙啊！像都被小新传染了。看来我们都感冒了。真是的，不管出什么事都推到我身上，真讨厌呢。这本来就是你的错。